尖峰号角，还有飞行国度，国度看得开心吗？开心。然后今天的 LMC 话题是你做过什么梦，是吧？你最近说说你最近做的梦。对，最近做过什么梦。然后从我先开始吧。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B 的小熊熊素君，谢谢大家来看我们 BN Fighter 的公演，谢谢。我能说吗？算了，不要说了，不要算了，算了，算了，不要了，算了。我梦见我有一个男朋友，然后，哎，这不是春梦啊，就是，不是，我就只是做梦梦见了而已。然后我醒来之后就吓出了一身冷汗，就是，然后我会回味，就早上。不是那样的，是早上就会想，哎，假如我真的有一个男朋友，我会怎么样？对，然后，不见得。哇，万一我有的话，怎么了？哎，算了吧，你闭嘴吧。为什么要我小心一点？你讲了半天，我都没听懂你在说啥。就是说我做了一个梦、嗯、我梦见我谈恋爱了、嗯、然后梦都是相反的。对啊，但是我想想也是可以想的吧。可以可以。没有，对，我就想一想嘛，我就很认真的在想我要是可以会怎么样这样子。但是我感觉我们台上好像没有人愿意搭我的话，就是很大节奏的话吧。怎么搭呀？不能搭。因为台上的其他人并不想交男朋友。啊！不，我就是醒来之后，我就觉得那个男生是刘诗贤。其实大家并不是反对这件事，只是反对这个人是不是台上的人而已。对啊，我还没说完呢，大家的那种反应让我有点害怕。你说完了我害怕了。不要害怕，我不会对你怎么样。就是好，谢谢大家。小小小慧有智慧，小小智慧是小慧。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B 的胡小慧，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 BR Fighter 公演，谢谢。三路，我是圣诞小仙女，跟大红发总相依，胡小慧。谢谢谢谢。小慧小慧小慧，胡小慧。谢谢谢谢。三路。胡小慧。谢谢。谢谢谢谢谢谢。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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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刚谢谢的时候有一种我是一名歌手的感觉，为什么？好奇怪哦，就是那种就让谢谢谢谢的感觉，给了我一种我好像要去参加比赛的感觉。你做梦了吧？对，没有啊。说做过最近做什么梦，我最近两天好像太累了，每天就是天快亮了才睡觉，所以我做的梦都不记得了。但是我之前每一天都会做到很多很多很奇怪的梦，就比如说从各种地方跳下去，或者我看到别人摔下去。我说一个比较简短的梦吧。我那个要去蹦馆玩，然后很高，有一个老奶奶然后牵着一个小孩子掉了下去。然后他们掉下去的时候，你们看过那种电视剧吗？男女主掉下去之后一定要挨在一起，然后牵着手，然后在一起落下去，然后是微笑的。然后我的梦里也是那个老奶奶和小孩子是微笑的，然后刚笑一下，嘣，掉地上了。
我就这样的，我都惊呆了，因为我正在这个地方玩，而且没有任何安全那个措施。他我以为他们两个死了，我当时抖得不行，然后结果他们两个起来拍拍土又走了，然后特别开心，就一个老奶奶牵着一小孩。 OK， 就这样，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 BJ 48 Team B 的段奕璇，谢谢大家今天来到，差点说成芝麻生鬼，我的记忆活在昨天。谢谢大家今天来到我们的 BFF 的公演，谢谢大家。写下来说不定能够编成一本剧本，能够把它拍成一部旷世奇作。对，但是就最近吧，最近有做过，就经常梦见被人追杀，我也不知道我潜意识里是不是得罪了谁，就一直梦到被人追杀。然后你得罪了我我得罪了你，把我的钱拿走就可以了，为什么要追我杀我？好，对，然后因为他追的话，他那些就可以归他了。什么？因为他如果追杀你的话，他那些钱就归他了。不，这样的话他也太蠢了，他应该借刀杀人。哇，你好恐怖！我每天跟什么人生活在一起啊？昨天让我落水，今天你要搞清楚，昨天不是我们让你落水，是 MC 让你落水。MC 让我落水，意思是让你们救我，结果没有啊，没有，什么时候没有，我都没把你算进去。我都见的是他那个，这个题目不限制发挥，你知道吗？不是，但是他们出这个 MC 的本意是想看到我们对和睦发展的一些。不是啊，没有啊，没有说啊。队长死了对你们有什么好处？没有好处，那也没有坏处。喜欢。是想救你的，是想救你的，我们坚强，都坚强，你可以飞。谢谢大家，我会坚强的。谢谢大家。小蝴蝶告诉你要坚强。对，我把我的名字送给你，段坚强。好了好了，不说下去了。我决定我要长命百岁，就是不管大家怎么想我，怎么看我，然后想要从我这儿谋取什么，怎么想要怎么。你也没有说想谋取。你刚刚说他是要我的钱吗？是你要给他的。我不要给他。你刚刚说你要给。对啊，你刚刚说给我的。就是不管我们台上到底有多少人想要我的命，间接的还是直接的，我都会长命百岁的。谢谢大家。耶！接下来请下一个小伙伴吧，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B 的杨希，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公演，谢谢大家。耶！赛诺，杨希。谢谢谢谢。杨希。谢谢。杨希。谢谢。杨希。谢谢谢谢。杨希。谢谢。谢谢。杨希。谢谢。杨希，赛诺想你了。谢谢谢谢。阿姑也想你了。谢谢。杨信，谢谢。杨信，谢谢。杨信，谢谢。然后最近做梦，我平时很少做梦，除了我就是会跟谁在一起啊，然后就会梦到他，然后要不然就是梦到特别奇怪的。然后我前两天梦到我一回宿舍，然后孙小燕就躺到我的床上，
因为不是因为我那个房间，因为是之前他的房间嘛，然后加上他，是啊，我房间之前是。那儿住过，对，我在那住过，我一个人住的。在我前没有印象，是很早之前吧？对，就我上一个就是他。对，你记得他的上一个是谁吗？是他，他，哦，对，是他，是刘贤，是我是我，然后，然后我就梦到他躺在我床上，好奇怪的。不是，我想说，我忘记我梦到是啥，我就梦到他躺我床上，然后我回房间，没有，然后我说我要回宿舍呀，他说是他的房间，然后呢，然后我就不知道干嘛了。可能是我潜意识第二个人格在那个房间吧。嗯，对，好，就这样，先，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BJ48TB 的陈美君，谢谢大家来看 BL Fight 的公演，谢谢。耶、yeah!我觉得我想说一个白日梦吧，就是我真的白天比较喜欢做梦，就想开一个女仆咖啡店，然后呢就想在悠唐里面开，然后就是那种懂吗，我跟我们王总抢生意，然后我要雇佣我们队里面的人，因为我们队里面的人就是应该很适合来我们队，我们不可以接私活，这个应该可以吧，就是成员之间的，也不可以吧？可以，反正不算是兼职了，不让兼职的。不要兼职吗？嗯，好像是。做梦都不可以吗？啊，做梦可以。反正就是我的白日梦嘛，然后呢，就请我们队的，就是我就最近在幻想，就是要是我一个女仆咖啡店，我要邀请我们队的人，嗯，不太看了眼林星，邀请我们队的人去做顾客，对不对？不是，他要我们做他的员工。啊，对，做我员工，然后我就不做了，我入个股就可以了。哦，可以，反正你也不适合爸爸。我们只需要你的唯一的劳动力。No， 我拒绝做陈美君员工，他在直播里头已经不止透露过一次想让我做他的员工了，我不会让他如愿的。你之前说要压榨我，我跟你讲，然后光干活不给吃的，就很惨。那是我学习的快。可以。好，谢谢大家。Yeah！ 大家好，我是 BJ48TB 的张梦慧，谢谢大家来看我们 BFF 的公演，谢谢大家。Yeah！ 一往出道已三年，芝麻成长现眼前，虚实而华待过天，早日完成新蜕变。张梦慧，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张梦慧，昨天生日公演真好看，谢谢谢谢，我承认了，谢谢。想想说到最近做的梦，最近做的梦就是梦到刘淑贤，从就是给每个屋洗袜子，从401洗到了420，把我四楼袜子都包了。然后我觉得我接下来我要在某一天想让我继续让他帮，就是让我自己梦到他在帮三楼洗袜子，然后从四楼洗到一楼。我决定了，我要给我让一楼有谁啊？请问除了门卫大爷，还有保洁阿姨，还有食堂小哥，很多还一楼还有我们的办公室，我们所有的 staff 都在一楼，对吧？其实如果是热爱洗袜子这项活动，你可以自己做。不，我就想让你做，然后这是我的就是。真的很想吗？很想。那你想吧。好，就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接下来有请最后一排小伙伴吧，谢谢大家。耶！芝麻不要走，芝麻不要走。张梦慧不要走。大家好，我是 BJ48TB 的刘淑贤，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公演。耶！三二，良心店主流水线，我的披萨不要盐，流
谢，谢谢。好嘞，谢谢，谢谢。哎，谢谢，谢谢。哎，干嘛呀？啊。谢谢，然后刚，谢谢谢谢，刘淑贤，谢谢，刘淑贤，谢谢谢谢，然后那个你们刚刚说什么披萨不要盐还是不要脸啊？不要盐，不要盐，不要盐，啊，可是他本来就没有撒盐啊，这样。对，然后那个关于最近做到什么梦，其实我最近睡眠还挺好的，因为睡太晚了，所以一般就是一觉睡到天亮，也没有做什么梦。但是就是我就你们经历过，虽然我不信啊，不信这个啊，就是跟那个什么那个邪门之类的那些东西没关系的，但是你们有没有经历过鬼压床？对，然后就是我有一次，就是我在家里睡觉，然后我们家那个就是那种门，就是那种那什么门，就是那种一关特别响的那种。然后我就睡着睡着，然后我就听见我妈下楼去给我家电动车充电，然后呢我就是那种半睡的状态，然后突然听到了，然后我就想继续睡了。然后过了一会儿，我听到一个女人的声音从我旁边就这样过来，就这样在我耳边。就这种声音，然后我想，哦，应该是我妈妈充电上来了吧，不是，哦，应该是我妈妈，我想着。然后呢，我就想继续安心睡，然后我一想，不对呀，我妈下去充电了，这是谁呀？然后我就特别害怕，然后我就是非常的紧张，然后我就开始蹬被子，我感觉我被子已经被我蹬到脚底下了，然后就是动不了。然后等我醒来的时候，发现被子一动都没有动，在这儿，在还在我这儿搭着，就是经历过那一次鬼压床，你有经历过吗？其实我很想知道，你妈妈真的会叫醒你在耳边嘘嘘嘘吗？不是啊，就是就像那种稀稀疏疏的声音，就是我也没完全没有意义吧，那个话就是没有在说话的感觉。啊，就是可能你听到了类似于有人，就好像人在自言自语那种，就那种，然后是一个女人，感觉是一团青色的。青色的女人。嗯，不是不是不是那个青色的青色，而是颜色。绿色的女人，就是鸭蛋清那种感觉，对，那可能是青蛇，不是吧？哇，反正我不信这个，有可能是我就没有休息好，但是经历过这样一次之后，感觉特别害怕，对对，对，会有的。然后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BJ48 TB 的油桃子的银河，谢谢大家今天来看 Bill Fight 公演，谢谢大家，耶！谢谢谢谢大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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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爸爸不敢喊你了啊，上头上头，谢谢谢谢谢谢大家。然后最近做的一个梦可能就是我一夜暴富一类的吧。你还会做这个梦是吗？为什么不能？你知道我最近看了一个微博，它的名字叫做“有钱人发言 BOT”， 你们有人看过吗？没钱没看过。就是没钱，没钱我还可以给你推荐一个，叫“贫穷 BOT”。看完之后，你就会觉得自己其实还是挺有钱的。谢谢你啊。不要客气，宝贝。然后就是反正就是每天你就会觉得自己世界上比自己有钱的人太多了。你以前没有这么想过是吗？我好，那就有请下一个小伙伴吧，谢谢大家。下一个小伙伴，大家好，我是 BJ 方电影 TV 的向燕，谢谢大家来看 BJ 的公演，谢谢大家，耶。谢谢谢谢大家，谢谢。放下呀！谢谢。
谢谢谢。哎，谢谢谢谢。哎，谢谢谢谢。三小样。哎，谢谢。哎，谢谢谢谢谢。哎，谢谢谢谢。哎，谢谢谢谢谢谢。孙小燕儿要坚强。谢谢谢谢。孙小燕儿。哎，谢谢。然后我要，哎，谢谢谢谢。然后我说 MC 的话就做梦，但是我做过那种梦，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就会一脚踩空的那种梦，你知道吗？他们说是长个儿呢。对，我知道，我总做这个梦，我每羡慕羡慕羡慕。真的，我每天晚上经常就是，我要不然就是蹬自行车踩空，要不然就是掉悬崖里一脚踩空。哎，我是那种踩那种，就是你知道那种井盖儿，它会咯噔咯噔那种吗？啊啊、我是踩那个。但是其实我已经对长高这事儿已经放弃了，因为不是别人说23窜一窜吗？对，我今年已经25了。你都25了？那过完年我就25了。你都21了，弟弟。啊、哦，我也是。没事，我还能再窜一窜。然后。别窜了，您够高了。然后接下来请大家欣赏精彩的英语特曲吧，谢谢大家。耶。什么呢？就是你为了梦想做过什么拼命的事情呢？我觉得这个话题应该不能那么欢脱的说，我们重新来一次好不好？好，预备起。今天的 MC 话题是你为了梦想做过什么拼命的事情呢？爸爸，哎，你先来说一下。你先哭一个。你要认真的来啊，就是从小熊来吧。小熊来，对你对 five。他正在抢着上那个 MC， 来吧，对对对，到你了，情绪到位了，来来来来来，没有，收看，来，灯光的，请个追光好不好？哥哥，我们给个追光好不好？突出一下。哥哥说你进吧，好，我真的是。站到邻居，站到邻居，来来来来，每一个说话说这话的人站到站到。为什么？来来来来来，哎，我们其他人起开，其他人起开，为什么追光不给零，要给一呀？你看不起 C 位吗？来来来来来来来，不是，是因为你每次都蹦去了一啊？是吗？哇我不得了了！站前一点，站前一点，我要先说，能不能爸爸先说？没事没事，你说吧，你可以站前一点，灯光不太好看。对对对，我要酝酿情，这里好好看，这个灯光好恐怖，显得我好腿吗？没有没有，你很好看，你世界上说吧，我都看不到下面的人了，情绪到位了，到位到位，就是内心独白的时刻。应该让大家开个大闪亮出来，你就能看到了。不要。来放点背景音乐吧，二泉音乐怎么样？放个笨，放个笨。不要。太帅。台下人都已经睁不开眼睛了，不能直视神圣的光芒。为什么？你们眼睛很疼吗？没有没有。哎，这样这样，我们帮你开个光，我帮你开个光。哎呀，我们认真一点。哎呀，不要老插话，我想听他在那个氛围上讲嘛。你为什么要？听我讲，我觉得我有很精彩的故事。你想吗？来吗？来吧来吧，我们还要追光哥哥。然后我们正哥哥，你饶了我吧。哭了。不要追光，不要追光，就这样说吧。这样说可能比较平静。对对，就是为梦想做过哪些拼命的事情，就是。坚持了这个团。不不不，我想我能做的都做过了。就是所有的，哎呦。就是大家都知道我以前胖吗？不知道不知道，没有。就是我以前也挺胖的。你们能不能闭嘴？就是还有人现在挺胖的。我为了胸坚强，轮到你了。我为了可以不像大家说的那样虎背熊腰。我就拼命减肥，因为之前很多人都私信骂我说，谁把 ID 挂出来？你实在是太丑了，虎背熊腰的。然后我觉得我能做的，我都做了。我觉得我没什么好遗憾的。不要这样，你这又没什么好遗憾。
看的好奇怪。确实是，我觉得如果没有实现我自己想做的事情的话，我觉得我也没什么好厌的，因为我已经尽了最大的努力，做到了我的极限了。我觉得好，好。下面是追梦人二号，二号张慧，说说你的梦想。梦想二号张慧，你有梦想吗？张慧，说说你的梦想。你今天要是不哭。我真不想哭，这个氛围就被您带下来了。就不愿意哭够了，我以为你爆灯的，我跟你说，梦想，坚持，都会背啊。梦想，我想想，你看大家都已经为你亮灯了。我从还有谁为你转身？啊，台下有人哭了吗？我怎么听到了啜泣的声音？感冒了，最近鼻子有点难受。没有，大家也想到，我以前也挺胖。可能大家一心想，哎，我也想做偶像，可惜那个时候还没有这个团。我也想做偶像，可惜我是个男的。可以去泰国啊，只要有梦想，性别不是问题。啊，不是，我是说喜欢我们嘛，啊、对不对？做四八的偶像，做四八的偶像。其实我觉得挺好的，因为你看，我从其实正是喜欢偶像这个团体的话，其实从2009年开始到现在是2018年，快2019年了嘛，差不多整整10年。然后我从2011几年是2014年2015年，从就开始报三期，然后不是说过了嘛，然后就历经了到2016年我们出的道对吧？是2016年3年，然后就是10年里头，就是追了10年的星，然后用3年花时间追逐个梦，然后在后来的现在，然后成就了梦想，觉得就挺好的。我现在很享受这个舞台，也很喜欢现在的大家。好，真的开心。好，我觉得真的很开心，因为每次就是说真的，有的时候学习压力很大，然后每天来跳公演的时候，你不会想一些烦心的东西，就感觉自己在蹦迪。蹦迪倒不至于，就是很开心，就发泄自己。对，反正就是很开心，就不会去想一些烦心的事情，所以还挺高兴。好。好，接下来有请追梦人三号。追梦人三号，来来来，你站那边了，你来吧，你来。哎呀，要不是今天我没力气，我就揍你了。看到没有，队长平时怎么被对待的？我要想我的梦想是什么？我曾经特别憧憬做一个偶像，真的假的？现在也。后来我发现，也很好，真的挺好的当偶像。我感觉这话说的那么勉强，就是哎，怎么说呢？哎，不是大家都想当明星的吗？只有你，就拐个弯嘛。我曾经想当一个巨星，然后现在发现，当偶像也挺好的。可以，因为偶像其实以前我不知道偶像是具体的概念是什么嘛，然后就只是说看台上有唱歌的，有跳舞的，有这样那样的。然后后来入了团之后，我才发现原来偶像要干的事儿这么多呀。但是其实每一行都不只是要干，就是自己喜欢的那个事情。对，就是可能要干很多自己不太擅长的事情。然后，对啊、你知道我曾经听过一句话，千万不要把自己的爱好当自己的工作。对，这不是就是他说的，这不是上周的 MC 话题吗？上周名人名言。没有，但是其实说实话，就是所谓。偶像也好，然后明星也好，其实我觉得那些高高在上的就是特别厉害的就是巨星们，可能他们也有很多我们不知道的烦恼。对，可能他们都活得很不容易，台上笑嘻嘻，台下去自闭。没有，就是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把自己准备好吧，机会来临了，我们就是巨星了。对，珍惜当下。每次上台给自己打气，满满的正能量，今天也要加油啊！向上，满满正能量。姚健是你们好土的队伍了，我退出。好，请追梦人四号，拜拜。追梦人四号，我是五号，来。他要压轴，来，给他机会。你知道吗？其实第二个才是压轴的。为什么？哇，这身高绝了！我好像第三高的，第二高。没有，我第二高。我第二高，你瞎了。我第二高。闭嘴，他最矮。我觉得大家如果大家能现在能看到我，就是我，哎，这个话题什么来着？就是拼命的事情。拼命的事情，对。就为了偶像哦，我帮林夕和说吧，他为什么又是你？就是出道的时候，大家知道，必得出道的时候，林夕和并没有在，因为那个时候就是我在最后一首歌，我在，这个是并没有上全场，然后。
然后因为那个时候太胖了，然后公司说你就是减肥才能上。对，我根本就不懂他们这堆人现在在烦什么。就是减肥，他就是不减肥不让他，比如说就是公司给他定目标，不减到多少多少斤不让他上公演。你们那个时候那么严格，幸好我来的晚，不然我都不能出道。那段璇怎么解释？段璇以前也真的很胖，就是认识我的朋友，不认识我的朋友都不要去看刚出道的那个。啊，我就是那个恋爱少女场。你比心海的我的你的加的你场。真的像个就是他就是用唱。那个时候还好吧？是真的很胖，就是我看我手臂的肉，你知道吗？就是一抖一抖的，就是而且是你唱那种儿歌，然后唱儿歌红歌的那种架势。喜欢你默默低头，就像你藏匿在心中。段奕璇瘦到现在这样也真的是很不容易，真的。对，真的瘦了好多。对，你那首歌是我的四八启蒙曲。谢谢。我也是。你知道我第一次听的是谁唱的吗？谁？哦，我就是听段奕璇唱的。第一名唱的。真的，我第一次听的是他唱的，然后我说哇，好好听啊，这首歌。啊，真的吗？是真的，你去翻一下，就是他那个很好听，是真的很好听。对，你真的是我四八启蒙曲，我不知道四八是什么，我就去看，然后第一个就看到了我的吗？然后就没有报名，不符合我的幻想。不要捣乱，让我说完这段事。然后我再帮你说一下，因为那时候作为他的室友，然后他每天中午都吃那个清水煮白菜，就是不能放油，就真的是清水煮白菜，就是没有别的，就是盐那些都不放，就真的是清水煮。然后就吃了有一段时间，后来就一直没减下去。然后后来等他恢复了正常饮食之后，不知道为什么他就突然就瘦了，对，就裤子。大了就其实对他后来就是所有衣服都换号，就是没有衣服，就是裤子都不能穿了。现在可以给我妹穿了。你在说你妹胖吗？没事，没有。其实我想说的不是这个，啊，这个其实不重要。你知道，就是大概进团三年了，我已经用爱发电发了两年了。用爱发电啊？对啊，就是用爱发电，就是开玩笑，我快四年了，快发电。不是，我是说，如果大家没有一定的经济基础，大家真的要考虑好再进入我们团。没有，我跟你讲，就是像什么生日公演，都是要自己往里头搭钱。这样的，你知道，大家真的要珍惜每一周周飞的小偶像，就算他真的是在，比如说在每个分团的本地的那种。然后真的大家就要珍惜他们来跟大家见面的这一点点小时光，虽然大家觉得可能是他花三个月工资换来的。那可能就是他每个月就是那么一点一点省下来的，然后他可能在自己别的方面，就比如说他不会很会去买一些其他的东西，然后不能花很多的钱，然后不会吃东西，全捡剩饭吃。那不是你在表谁？没有表谁，就是夸奖节俭精神。我也是啊，我也天天健身环身，虽然我没有周飞。然后就是那个，甭管他多近多远，但是最近经济真的很贵。然后最近经济呢，它也是不是那么景气，对。所以大家要珍惜每一个，虽然他们可能也不是说这个队里非得有这个人或者没有这个人，虽然他们都很重要，但是。还是希望大家能好好珍惜每一个团里头的周飞啊，上学啊，或者在剧场一直默默的陪伴着大家的每一个小偶像。对，好，来追梦人五号，追梦人五号，以上大家说的我都经历过。我觉得，因为就是第一个减肥嘛，就那会儿不知道为什么，因为我来这个团，可能哦，我昨天直播才说过是吧？就是嗯。你话好多哦，就是跟爸爸妈妈就是先 battle 了一番，然后进团，然后发现自己不受重视，对，然后又跟自己 battle 了一番，然后坚持，然后减肥，对，减肥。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减肥减不下来，就是我跳公演啊，流汗也减不下来，然后我就控制自己的饮食，我多爱吃的一个人啊，对，然后就控制饮食，然后就瘦了，对，现在也瘦了。然后刚刚说到周飞。确实周飞那段时间每一周都找妈妈要很多钱，那会觉得我很难过哈，就前期嘛，就觉得自己就出来工作了都找妈妈要钱，但是到了后期，哎，又会不得不入了选拔了。
就是把钱给家里了，有钱还给妈妈。大家听我说，这个案例是独有的，那个还是没有。这是成功案例，这是成功案例。不是，我后来我后来涨工资了，就是我那会儿就是没有涨工资的时候，我特别就是啊，我要是能涨工资就好了，我就能自己买机票啊，什么什么什么的。结果后来涨工资了，哎，我毕业了，就学校毕业了，然后就哎，就是对，就是也，然后钱就存到我这儿了。对，对要结合上一个案例来听，如果你是段璇这种有，对，突然进选拔的，那就没什么好可怜的，不用，就每天想往哪儿飞就往哪儿飞，想往哪儿飞就往哪儿飞，好吗？没有一点压力，不需要一点压力。不是这个，不是这个话，不是这么说。你进选拔，你也不是生下来就是注定你就进选拔，对不对？那说定了，那是看病的好吗？那啥，这种东西不讲道理，我不觉得我差你多少。来来来，站着。哎，小熊，我也那么觉得。得罪不起，得罪不起。其实还是三个原因，要第一是看病。第二看自身努力，第三是看什么？钱？不也不他没有。不要看他也还是有点钱的。不，其实我觉得他还算是就是属于那种我所认为就是可以站在高处的是坦坦荡荡的，所以我觉得段璇就是属于那种对比较那样的。那谁不坦坦荡荡？谁在高处唯唯不是说那种坦坦荡荡，就是不比掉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吧，就是就是乱七八糟的东西。等一下。什么意思？什么叫乱七八糟？我没说没有乱七八糟。为什么讲这个话题讲了这么久？因为你们陷入了自我感动。不应该感动一下吗？谁过得容易啊？来，主播最后人六号，六号最后人，说出你的最后人六号，说出你的梦想。六号，我的梦想是做一个亿万富翁。有钱。不是，那既然这样，我们就在这里约定一个我们 Team B 的梦想，好不好？什么 Team B 的梦想？我每个人说出自己的梦想就好了。我们不要自我感动。不，就这样，在这里约定好。咱合约还有今天。你问我。你问我。段璇，你不要忘记你的诺言。你说你有钱，你带我离开这里。我上来的任务不是加入这个话题的。不是，我们这样好不好？5年以后，我们都变有钱人，好不好？好，不行，我着急，5年太长了。我要，咱们现实一点，就是变得跟你一样有钱吗？不，我还不算有钱，我们要很穷，要很穷。你们干嘛？你这样跟一个人说话，哎呀，烦死了，真的是。我们现在有一个很奢侈的梦想，睡觉。我们今天这场公演的梦想好不好？好，在保证大家保证，听我说，在保证大家都欢乐不断的情况下，让大家早点下班，好不好？好，那这个开始下一个。哎，现在就击掌吧，现在击掌吧。段璇的麦关掉就可以交了。来，快点，请大家欣赏接下来的歌曲。耶！谢谢大来一个我们队抄袭别的队的游戏，来吧，叫
叫做快乐传真。游戏规则：第一个人面向大屏幕，其他人背向屏幕，该人通过动作将所看到的曲目表演给第二个人，以此类推，最终由最后一个人说出答案。第二题答对时啥，第二道题目时，最后一个人变为第一个人，以此类推，表演者不准出声，其他人不得进行提示，失败的惩罚才艺表演。没有才艺，就是那种是我们公演里面的歌曲是吗？不一定，就是把那个比如这个舞蹈的招牌动作，就是让人一看就很明了的动作，然后传递给下一个就好了。就这个什么第一个人面对屏幕，第二人背对屏幕，我看是看念是念出来了，没懂。就是不要看大屏幕就好，要不然后面的人就比如说小燕儿做第一个传递者，然后我们就不要看大屏幕，对，他就要跳舞，然后他传给他，他再传给你，你再传给他，然后我来传到我的时候，我就可以看大屏幕了。对，最后一个人猜，最后一个人猜歌曲名称。哎，我觉得我玩着玩着就会了，来吧，来吧，都不会，什么顺序啊？就那个顺序啊？不能让思想让到第一个，我跟你讲，我们只有几个人，我来第一个吗？好，你来第一个，你来第一个吧。嗯，然后其他人我。他以为我第二个就安全了吗？其他人面向前面就可以了。来吧，对，他们呢？他们有要求吗？就你们不要提示啊！不要提示。这样我忍不了。来，四点一二，看。嗯，来吧。你们不要起哄嘛。起哄。好。好 ，OK。发哭。
模式。无语了。再一次，你刚刚是跳了一段钢管舞吗？再一次。哎。等一下要跳模式。预备起。调个模式，然后一个爱的舞娘，你做动作就行。你不是猜的，你不猜，老刘猜，你做动作就好。哦，记住了吗？你记住了吧？应该。我以为我是记住了，顺序记住了啊？顺序记住了吗？OK。我对不起。学习不能这样，你自己想来嘛。就这样，只有这些信息。我能看一遍原版吗？这就是原版。这能提供一下是哪个队的吗？是不是我四个字，不会是 S 队的几个字？是 S 队的吗？可能是闪耀的你。闪耀的你。最开始，最后的钟声响起，是第一条路远吗？我不知道，我来的晚。我们跳过吗？没有。现在还有人在跳。现在没有人在跳。什么队在跳？一队啊，一队有人跳。再给你一个提示，是16人曲，换吗？他们把 unit 改成16人曲的。本来就是16人，本来就是16人的，现在一队在跳的。我带一关。风带圈怎么带？大风。啊！对，生命之风。这个疯了。没见过。哇，
不会是地平线吗？那原版来一个。哦，我看了梦会的吧。你也不会呀、啊。哦，这一看就是四八的舞，但是确实不会。这是我们的原创哦，就是那个，就是那个猫光点，就是那个吧，就是那个。原创。再来一遍。公主号吗？什么什么？你二十万你没跳过？那一队的。你别做了，你看没跳过。要提醒一个新的旅程这条公园新的旅程这条公园的这样你没有看到这个新的旅程用另外一种方式给你展现用另外一种方式你们俩要猜对了就好了好嗯。儿子你们以前公演的这么疯吗你猜那个歌名笑风傻啊第一个字是风什么风更没跳过、啊、对第一个字就是有一个词叫风的石头没听过风有一个电影叫做风狂疯狂、对狂第一个字对了第二个字是这么绕吗你第二个字是狂第二个字是狂、他的衣服像西红柿炒鸡蛋哦，但是我还是想不起来他叫什么。狂欢，亚马逊。我上哪儿？你们以前的公演这么来了，我再来一次。你们怎么会是动物舞蹈的？好好听听我们公演。你能不能给一个不是我们公演的？村外的。对。我再来一次，再来一次。但村外的也不可能猜得到啊。随便给一个。我是最后一个。村外的没有统一的套路。来嘛。学现场打字幕呢，他哥说对，哥说你懂我。能快点吗？哥，你跳一首你喜欢的。这不用，来吗？我好想。我没法表达呀。不要太偏门。偏门了，哥哥，换一个。不一定哦，断弦不听的歌，我觉得一般我会听。挑一个狐狸之和虽然可能就看过的，可能。就是你让我摸得着的吧，这就刚才那个吧，你哪怕字意表现出来也可以。我生命之风都表现出来了。哥，我们再换一个，就一个，加油！相信你的学识，好歹在四八工作那么久了，对不对？应该有点音乐细胞了。哥哥，不愧是滑稽戏，发现事情不简单。哥哥加油！真令人头秃。加油！你表现字意也可以吗？表现字意也行。啊是我觉得这个游戏其实猜什么成语之类的比较好玩对就是有这么有文化的歌吗它就是一个成语对它很有文化然后真的吗然后它有一个英语的别名哇哦然后这个不是做动作吗怎么变成了叙述你先做动作吧你来嘛你肢体语言那么丰富就是两个人哎不要说话嘛不要说话不要说话就没了下一个就没了好行船叫夜蝶夜蝶金色的香蕉不要干扰我我有个大概的范围不用了我会了
次再来一遍。恋爱躲避球啊。问你呢，这是个成语。成语。我告诉你，我告诉你，来。你坐远，坐远，不要说话。啊。我揣测了一下，就是有两种表现方式，一种是意义，就是这个歌词就是表面意思意。两只蝴蝶。夜蝶。一对恋人分手了。夜蝶。夜蝶没有分手，就是你知道你他我看完他是这样的。就是四个字的成语，他往外撤了一步。那没有，四个字的成语。啊哈，一对恋人分手了。对，然后如果是形意的话，形意。刚学的就是舞蹈动作吗？对，舞蹈动作，我刚学的。你刚？是不是我们男装跳过呀？是。你跳过的？梅洛斯之路。你跳过的。我刚学的就是我没跳过的。你跳过的。你跳过的。军锅人啊，那个人间规则，曲终人散，耶！这是不是我们第一个猜出来的歌？你知道你开始那个我以为什么吗？让我的爱伴着你。没有，他开始给了我一个勇气，我在想勇气怎么表现。勇气之锤啊！勇气之锤。你说这个他俩都会好吗？你做这个，我们也上过这个，对，跳过，对哦，我真的无法理解为什么少女偶像要一堆人像农民工拿着锤子的人哐哐的敲。我第一场看的公演就是这个，吓坏我了。对，吓死我了！我说为什么？只要是爱人，咚咚。什么？猜出来了。对，你没表现出来。我。什么呀，刚刚过了那么久到我这就惩罚你，是不是诚心的？是啊。对，惩罚。那所以我们的惩罚是什么？所以惩罚呢就是才艺表演。所谓什么叫做才艺表演，歌舞都是才艺表演。那么就请接下来大家接下来欣赏我们的。等一下惩罚。哥哥快点。欣赏我们接下来的才艺表演。人家还有下一组小伙伴呢。人家还有 MC 呢。哦。那就等他们完了之后一起惩罚呗，对不对？谁都不逃，谁都不吃亏。行吧，那你一会儿和那组输的一块惩罚吧。对，谢谢大家。耶！不要走，是吧？不要走，大家不要跑。哎，那我们先来讲深度，来，ID 是 AKI， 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学业有成，天天开心，然后谢谢你的支持，谢谢。耶、yeah. ！那我们也来玩游戏吧。啊、是看这个大屏幕吗？是，就我先排个顺序，就你们谁要猜谁是第一个。我不猜。猜我在中间，因为我这游戏我记不住名字，这种传真，我好想吐槽这个名字。快乐传真，嗯，我猜吧，这名好土啊。是我是告诉大家，不是你猜的话，就是你站最后一个。啊、哦，你站最后一个。那谁站第一个？我不要猜，那我记不住。那你站第一个，你来给我们表演。不是，你不用记住词，你就是看我们表演，然后你猜是什么歌曲。对呀、啊，我词库不是很多。那你来吧，你来这里，你来第一个，你来看，然后给我们演你的专项。美军，那就是你了，美军。美军就看懂，你猜。没事，你不用看得懂，就是我们表演给你，然后你来猜歌曲是什么。那我们冲哪边？我们先冲前吧，然后小熊看完，我们再转过去。嗯。OK。OK。来。看在前面。哦，这是在搞我吗？我这个动作不是很强。我们转过来一个一个来。啊，就只有我一个人猜吗？对啊。对啊。这啥？你到我前面，我怕看到屏幕。啊，这好简单啊！屏幕没有了。哦、没有。好，来，你猜到了吗？哦。屏幕见。前面。不能看前面。看前面。啊，你们看前面，我拍你们再转过来。啊、OK。我懂。哎，我会了，我知道。来，杨鑫。你这个你会。你懂的。
么要打响指？美军来。肯定知道啊，太简单了。OK。哇 ，bingo！ 啊？什么？对呀，陈宇，怎么会有歌又打错了？就是好过分。谁刚刚在坑我？你知道吗，小慧？我不知道，这什么歌需要这样？跳哦，你跳过，你跳过，我跳过吗？你天天跳，你天天跳，你每周跳，每周都跳，每周都跳，哦、威士忌的味道，是吧？不是吧？对，是啊，这你看吧 ，Spy， 你自己看，你自己看。那刘淑贤第一开场坐在那儿，你不是跳过男威吗？啊，你在跳副歌。有规则的上下这样子打，我每次打的都是瞎打。对啊，这个都有。好，换一个，好像一人一道题。那要不要我从着我这开始？惩罚跑哪儿去了？那个惩罚，什么惩罚？这个是谁打的？就是要什么惩罚？就是失败的。就要可爱的表情。做什么搞笑的表情？等一下，我觉得这个针对最后一个人很不公平。就每个人一人一个嘛，一人一个，要开四个。那惩罚什么？看，搞笑表情，表情啊。那你来吧，你很搞笑。我来啊。啊，自己错了，你猜。哎，一会儿我要是猜不出来，就你来一个，怎么样？好啊。OK， 搞笑的表情是什么呀？这样的。你觉得小燕吗？这不是小燕吗？一点都不搞笑，不行啊！那你来，我不行，你来吧，美军。真的很丑哎、欸！我想看啊，我想看。怎么样？就想看美女做搞笑关系。啊，这样子很丑吗？哇，丑啊！别压我包了啊！好，美军，那你去，你要换小慧才，你去看词。OK。好，我们先看前面。来，我们先看前面。来来。美军，这已经去看屏幕了啦！完了完了，智商不行。哦。可以了吗？屏幕好，可以转过去了吗？那小熊先看，来。我这么痛苦。不是，我不会跳，我就大概一个吧，好不好？什么舞要翻跟头吗？有这样动作吗？我没跳过。你想一下。就这个吧，完了底下的人都会跳是什么情况？我不会了，杨旭杨旭来。我本来猜名字就猜得很难，你们做形象一点，小慧，来，好难。好可爱。我跳过吗？我怎么没记得我跳过这个舞蹈？这是我歌。这个就是你跳过的。啊，是这样吗？哦哦，我要看下面的人。啊！我会了。哎，刚刚有一个粉丝很会跳，上来跳吧。是荣耀日吗？小熊很厉害，对对对对 对我们俩跳过。好，胡耀辉猜对了，来，胡耀辉你去看。姚鑫到你了，加油！来，我们转，我们哦，到我看了哈。对，到你看了。来吧，简单啊。这个太厉害了。哥哥对姚鑫好一点，他只跳过。找个我知道的好了。这个。我大概知道哥哥放那个歌名的套路都是我跳过的。这个可以，这个可以，这个我会。好，那好了没？我们转过去了。啊，美金来吧。什么这样子？什么？有嘴巴动作吗？你就重点看这个。
声，然后反正我知道了。不，你一定要知道这是什么。啊，不，你别告诉我，你我想想啊。好，这个，快传来。传了，我传了。好，你快传。完了，传到这儿猜不出来了，怎么办？我好怕。真的是这样。跳过的，你往后传吧。我看一看。很多人都跳。为什么？什么？你跳过的？啊，我跳过吗？真的吗？嗯。我突然觉得这对游戏很不好，也很不友好。你来吧，你再来，小春再来凑看一下。小春来，我给你原版传送一下。我知道吗？小春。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我们看一下胡晓慧的原版。啊，那个有个，我记得有个这个什么动作，然后，等会儿，然后，嗯，我提示一下，我刚刚这样子是三个人。三个人，这是他知道的吧？啊？啊，我知道了。初恋你好，你这样子猜出来，我一点都不觉得惊喜。啊，初恋你好，是这样的吗？初恋，我是谁谁谁，这样子吗？啊，你还不如跳段舞。对啊，我想不起来了，这舞太难了，学不会。对。哦，你好。但是我不信，我跳这个，你们能看出来这是初恋你好？我应该能看得出来。杨欣，我想知道你知道这首歌吗？我好像知道是小李娜跳的吧，但是我但是我不知道嘛。好了，来做一个表情吧。那我觉得这锅不应该我背啊。啊？那这个锅就是胡晓慧背了。不，那就是爸爸，他没有告诉你，他没有故意让你懂。我没有跳过这首歌。啊，你没有跳过？你见过没有？那我们一起做吧。你看，对吧？这个我不知道啊。嗯，就一二三一起来一个。啊，也是这惩罚吗？嗯，就随便来一个嘛。我们陪他一下，来，一二三。嗯，我很丑。你是不是也很丑，梅晶？不，我丑不起来。刚才来，快，让我们结束这个游戏。我猜，我来，我去哈。啊 ，OK。好，这边。先收钱，收钱。你看就好，你看。哦，等一下，我们先，是这个吗？有这个吧？好，来，摇线好了吗？可以啦，我们转过来，好。啊，转。哎，okay，哥哥关屏幕。啊，关屏幕。我要看。啊，好。这。啊。美军，等我啊，想一想。前吗？其实这个动作有个 bug， 就是很多舞都有这个动作。要是你跳一个我看看，就是优美的吗？做的都比我对。好了，我知道了。我看一下。我好像也知道了。你知道吗？我们三个跳过。你们三个跳过？我们三个都跳过。三个都跳过。我们三个跳过。我觉得我应该做对了，好像有。你再跳一个，有这个玩意儿吗？就四个字。嗯。对。不曾后悔。嗯。不曾后悔是这样跳的吗？我记得有。那你们看得不够透彻，美军给他演示一下，不曾后悔。不曾后悔不是拿着麦架要那个，不曾后悔。要拿着麦架这样甩。对。这
啊，我们很难弄，要那个道具。你没事，麦也可以。大家很容易误会。是。我都这个对哈、哦，就是有人是站在上面，有人是车哥，车应该做最后那个动作，最后那个大家一起走到前面，啪。I hate you, baby, don't make me love。这边有大家这样，那我们不用惩罚哎。对啊，我们都会。好。好啊，大家都。我们是都来了一轮了吗？好了吧。好，那我们就欣赏今天的歌曲吧，谢谢大家。谢谢大家。